当直播间的大哥说6个淘汰送华子，巅峰鬼见愁涛仔抖着老寒腿拼了，一川4拿下 L 城，就差2个，他能否完成挑战？大哥又说5分钟内把队友送下一班飞机，送抖音1号，这专业对口了。奥特曼直接带队友摇车，结果4个大鸡腿摇车赢了。大哥想送礼物的心达到了顶点，你猜这次能否完成挑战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把我拿6个头给我刷滑的吗？等一下，我直接去把裤子穿了，好吧？我穿着裤子打游戏啊！我现在没穿裤子打游戏啊，兄弟们，等我一下，我去把裤子穿了打游戏啊！这把好好打。空投许愿338说来就来，奥特曼拿下华子的心就更稳了。338，牛逼！我操！什么剧情在奥特曼身上发生一点都不会奇怪，眼看没人，大哥说吃鸡也算。奥特曼掐着顺爆土豆雷9攻，你逗我呢！快上来，快上来，快上来！快上！给我听你准备啊，大哥！你跳啥？我现在有点烦，我靠，我上把被队友炸了，我操！他炸的不是我呀，他是给我的华子炸飞了呀！哎，人才呀，真的。华子吗？对呀。结果这把真吃鸡，就奥特曼没吃上，华子擦肩而过，大哥又给了第2次机会，结果下去就掉了2个队友，所有人都劝奥特曼跑路，包括我，嘿嘿。大爸别跑了，大爸死了就死了。奥特曼这次挺硬气，坚守阵地，我就知道这把肯定不简单。倒2个，我这边倒2个，你往我这边靠一下，我这边压过来了，那就我2贴了一个。倒2个就剩下2v2，局势瞬间扭转，对面想扶人，奥特曼怎会给你机会？完了，他能救啊，兄弟，我打不了他呀。又打一个，打3个，最后一个，这边。牛逼，涛哥！哎呀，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呀 ？L 城一穿4出来，只要拿下2个就挑战成功。2人来到 P 城站点，遇到粉丝，主播还挺讲原则，只要物资不要人头。来，过来把雷送给我，把雷给我粉丝，我不打你，你给那个把雷给我就行。过来，我不打你，你把雷给我。你嘴里的。太怪了，把雷给我，不打，你过来。分我1颗呀，他就。最后20个人的决赛圈，要么吃鸡，要么再拿2个头。吃亏在圈运没有，2人强行破圈，盒子都被编烂了。没招过不去。我他妈左右3上各一队，然后这防区还有一队。冷淡，大哥，那再来一次好吧，4不过3好吧。最后一次机会，4辆装甲车的加持，你是不是觉着这把又稳了？3辆车顶防区，来势汹汹，各种抗压，终究没抗住爆炸弓的远程范围伤害，含恨而终。来侧面就不，你来侧面就可以，来侧面去。后面的救不了兄弟。5分钟能把队友带去送吗？来，5分钟带队友送，那专业对口了，不需要5分钟，也不需要4分钟，只要3分钟。来，跟我跳，好吧？我是全国榜10，来跟我跳。OK。你们进来没看到我边上的框吗？看到了呀，必须看到了。对啊。我们队友没卖呀。没事，一队随便打，一队随便打，听我指挥就行了，好吧？我全国榜10，可以吧？感觉声音怎么这么耳熟啊？直接跟他贴，没事，他没有快的，他这个伞先开的，直接跟他贴，来，别卖队友啊，谁卖队友谁是狗啊，别卖队友啊，我真的求你们别卖我了，来，直接干了，兄弟们贴，兄弟，干了，赢了，没落上面呀，我靠，掉一个兄弟，掉一个，拿枪吧，我给你枪摇，我的兄弟，去帮走，别卖走，我跟你冲，你冲，我跟你走，顶啊，走，老四走。对，左右，快点，他救起来了，赶紧打，往前打，听我的，别怕。
你下去。过来，快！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一枪死，有危险！一枪死，外面兄弟一枪死了。还有一个枪死了。快死啊！别跑啊！兄弟前面别动前面脚步，别动。我操，不要吧！队友。感谢大哥的挚爱抖音1号呀！我靠，感谢大哥的抖音1号。我们当主播了，我们4号队友是主播，听主播。哪位主播？反正是大主播。好的，好的。我们听指挥就吃鸡了。你怎么知道是主播？上把跟他做队友，吃鸡啊，好开心。下期预告，我们讲解老表怎么开心吃鸡。